记住这一刻，作者唐平，制作灰狐，诵读黄华。我的北京从来没有这么幽静过，故宫显出它的威严，长城显出它的巍峨，冬雪覆盖下的天坛，仿佛寂静才是它的本色。再看看天安门广场吧，这才是它的庄严和广阔。我的北京从来没有这么幽静过，东来顺的涮羊肉不再热气腾腾的直锅，全聚德的烤鸭，大堂里也少了往日的红火，大栅栏、鲜鱼口、前门大街怎么一下变得不那么好客。我的北京从来没有这么幽静过，正是溜冰的季节的什刹海，哪有孩子们坐冰车的欢乐。那几条常有人参观的胡同也看不见人来人往的穿梭，追逐咱北京的地铁公交，这回可没了我及你，你及我。在这特殊的年月，也想学着叫一声同志哥，请你记住这一刻，是带着新冠的病毒曾把我们折磨，让这天无奈的幽静载入了咱北京的史册。